大家好，今天我们来聊一个蛮有意思的文化政策争议。不过呢，要搞懂这整件事的核心，有一句客家老话，可以说是完美的切入点。没错，就是这句赚钱真挑路，使钱水推沙。你先不要觉得这只是一句老掉牙的谚语哦，它根本就是一把钥匙，一把能打开最近一个很大文化政策争议的关键。因为这句话，它就很生动地讲出了两种完全不一样的价值观，而这就是我们今天真正要来拆解的东西。好，我们来仔细品味一下这句话到底在说什么。赚钱真挑路，你想象看那个画面哦，用一根超细的针要去挑一根已经插进肉里的刺。哇，那要多专心，多有耐心，多有技巧啊！这个过程后超级慢，超级辛苦。这就是在说累积资源我多难。那另外一边呢，使钱水推沙，这就完全相反了。就像那个大水一来，唰一下，沙子全部冲光光，毫不费力，1秒钟就没了。你看这个对比是不是超级强烈？它其实就点出了一个最根本的问题：当我们手上握着这些好不容易存下来的公共资源的时候，到底该怎么花？ OK， 有了这个概念之后，我们就来看一个被很多人认为可能就是标准水推沙的一个实际案例，也就是客家委员会最近刚推出的客家币政策。首先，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政策的规模有多大，总经费高达2亿5千万，你没听错，是2亿5千万。光是这个数字就真的会让人吓一跳，然后停下来想一下，这么大一笔钱到底要怎么用啊？那这个政策是怎么运作的呢？其实说穿了很简单啦，就是政府会抽出25万份，每一份价值1000块的客家币，然后用抽签的方式发给大家。这就有点像是一场超大型的红包雨，直接把钱嘘的一下撒到市场上去。当然啦，政府推这个政策一定有它的官方目标嘛。表面上看起来是希望可以一石三鸟，刺激一下地方经济，顺便推广客家文化，然后也希望对语言的保存有点帮助。听起来是不是很棒、很理想，对吧？可是问题就来了。这就带出了很多批评者最核心的一个大问号，就是说等这一波新闻热潮过了，大家签也抽完了，钱也花光了，然后呢，对于文化这件事本身，到底我们真正留下了什么？这真的是一个得要好好想一想的问题。好，那我们现在就来深入聊一下为什么会有人觉得这种大规模撒钱的方式，到头来可能就只是一场热闹，但其实什么都没留下的空包弹而已。主要的批评是这样啦，他们认为这个政策的本质根本就不是一个长期的文化投资，它更像什么？更像一个一次性的短期的行销活动。它要的就是马上能看到的新闻效果，网络上的话题热度，而不是真的要花时间去把文化的根扎深。这句话，可以说是直接戳中了很多人心里的那个点。这会不会又变成只要有花钱，就算是有政绩的那种老套路啊？意思就是说，我们评断一个政策好不好，好像标准变成了花了多少钱，创造了多少新闻，而不是去问它到底为文化带来了多少实实在在的好处。而且很多人会说，这不是第一次了。如果我们回头看看过去的例子好像会发现一个固定的模式。比方说，之前也花了很大一笔钱去做台3线的景观美化，盖一些硬体设施。那现在呢，又来了这个客家币消费券，所以批评的人就觉得，这背后透露出一种思维，就是特别喜欢把资源砸在那些马上看得到，很好计算，很好拿来宣传的硬体跟消费上面，但是那些真正根本的需要慢慢灌溉的文化软体，像是语言的传承啊、内容的创作啊，反而都被忽略了。但说真的，后面这些才是文化能不能活下去的关键，不是吗？好，那问题来了，如果不该这样水推沙，那到底该怎么做？这就让我们回到那句谚语的另外一半了，真挑路。我们就来看看到底什么样的计划才符合这种精神，就是那种做起来很难很慢，但是可以留下真正深远影响的工作。其实是有另外一条路的。
我们仔细来看一下这些提议，真的很有意思。第一，我们能不能下乡去把那些80、90岁甚至更年长的客家阿公阿婆，他们讲话的口音录下来？这些都是快要消失的国宝建立一个跨不同腔调的语料库。第二，把钱拿来资助年轻人用客家话去创作音乐、拍影片，让客家话出现在 IG、出现在 TikTok 上。第三，去开发一些数位工具，像是客语的输入法 Siri 那种语音助理，让客家话也能跟得上这个时代。第四，很实际的一点，能不能要求客家电视台的节目字幕一定要用客语，而不是配国语字幕，这样才能创造一个真的可以学的环境？对，你光听就知道，这些事情没有一件是简单的。做这些事可能明天不会上新闻头条，年底交出去的 KPI 报告数字可能也没那么漂亮。可是这些工作就像在盖房子之前要先打地基一样，过程很辛苦，外面的人也看不到，但它却是决定了客家文化这栋房子未来盖起来之后到底稳不稳，会不会倒的关键。所以说到这里，大家应该很清楚了，我们其实面对的是一个选择。这不只是一笔2亿5千万预算要怎么花的问题，它背后其实是2种完全不一样的发展哲学在碰撞。你看这个对比就非常清楚了。整个争议其实就是这2条路要选哪一条。左边这个水推沙模式，它追求的是什么？短期的效果，马上的新闻亮点，执行起来又快又简单。那右边这个真挑乐模式呢？它看的是长期的累积，要的是建立文化的根基，但过程就很辛苦很慢。这就很清楚的把我们在分配公共资源的时候，内心那种挣扎跟选择给呈现出来。所以最关键的点回来了，我们真的要记得，公共资源也就是大家的纳税钱得来不易，每一块钱都像是这句谚语说的，是大家辛辛苦苦用针把刺一根一根挑出来的。那既然钱赚得这么辛苦，我们在花钱的时候，是不是也应该要有同样那种小心翼翼、慢慢来的精神呢？最后，我想留一个问题给大家一起来想一想：我们希望我们文化的未来是盖在一片随时会被大水冲走的沙滩上，还是把它稳稳地盖在一块坚固的石头上？我想，这个选择会决定我们到底能为我们的下一代留下些什么。